We all live in a digital world. We all need it to be open and safe. We all want to trust. And to be trusted. We all despise control. And desire freedom. We are all united. Good morning. Let's try this again. Thank you for joining us today at the main. 我的名字叫 Corin Rush. 我们今天谈的是人权的议题。我是 Mark 的成员，也是他们的咨询师。 我也在媒体和记者方面工作。我今天很高兴今天能组织这次的会议。34%的报告是指关于我们这个问题，就是社会经济的问题，还有人权问题。那么我们现在要考虑，我们如何来对。 对这些问题，在我们 EGF 峰会上进行讨论，我们很关心，尤其是要强调这些提议。我们在准备的时候，已经开始关注这些议题。我们在这次的嘉宾当中有很多的经验，会给我们介绍一下到底这方面都进行哪些事情。我们当中有 Sarah Keaton 是代表 Mozilla 基金，还有 Kropczynski 是辛辛那提大学的研究员，还有代表联合国人权问题的专家。 那么在我们这次线上线下的论坛中，我们还有其他的这个人员专家一起参加我们这次。那么我们这个挑战呢，我们是要绝对面临，在我们 Katowice 的大厅里当中有很多人参加。另外呢，我们网上也有很多听众，希望大家积极参与。如果大家在 大厅里想有提问的话，可以用我们的麦克风，这是为大家准备的，也是为大家在线的朋友准备的。我们这个团队，Mark 的咨询师和专家都愿意跟大家在网上进行讨论，我们用这种包容性的方式跟大家一起讨论。那么我现在就开始，我们谈的一些最基本的范畴。 那么政治和经济方面的范畴是越来越重要我们的议题，尤其在当今的情况下，尤其是在新冠疫情当中，有很多新的可能性，也有很多的挑战，尤其在经济和社会当中，有很多担心、关心是因为国家会非常大的监视整个社会的使用互联网。在这个准备的过程当中，我们谈到关于人权的问题，主要是集中在政治方面的人权和我们的社会人权。我们在经济政治方面也是同样重要的人的权利，我们也应该保证这些方面的政治权和经济权，经常会被忽略。那么今天我们想仔细的观察一下、分析一下这些问题，我们要考虑用如何方法，国家可以在对个人的行为，会产生影响，通过不同的机制，可以考虑到国家对贵人民的监视。那么我们需要做一些方法，让使用者、互联网的使用者能够防止国家和政府对个人的监视。在次准备会议的当中。 我们确认，知识是非常强大的工具，这是可以用它来保护我们的人权。
用互联网和高新科技，让他们能够用这些软件和程序，能够使我们的知识能够广大的传播。我们也要保证一些规章制度，经济政治方面也会能够支持大家对信息的和信息的文化的采取和知识的采取。我们在这次讨论当中，我们会谈一些最基本的问题。我现在想请我们的发言人每个人四分钟的时间，说一下关于哪些是最基本的趋势，大家观察到，尤其是参与到政治经济当中的一些趋势，你们都观察到有哪些新的事情需要跟大家分享？比方说有什么新的兴趣？我第一个要请的是Sarah Kidden， 是Mozilla 基金的成员。我非常欢迎大家这次参加这次论坛，我非常感谢能参加今天的板块。交谈，我想说一下有什么趋势呢？我们已经说了三年之内一直都在提起的这么一个趋势，我说的就是不，尤其是互联网的使用并不是平等的，或者是可能的平衡的，而且在新冠下，那么情况又更加的复杂了。有一帮人非常快的反应了，马上就转到网络和他们的采购和消费都已经到了互联网，还有一部分人可以说完全隔离了网络给我们带来的这么多的优势，这是非常可惜的。那么在乌干达，整个学校呢还是一直都被关闭的，孩子们不能参加学校的学习，就像他们今天两年一直没有能够去学校上学，现在网上远程教育也没有，这是非常让人失望的，那非常让人沮丧的。在这种情况下，我们都说了很多的其他的威胁和风险，这些威胁都是一直很多年来一直存在，尤其在最近一段时间，大家集中强调的一些威胁。这些威胁，比方说是各种各样的创新的创新的软件，还有很多的还有很多的游戏和软件和虚拟网络的一些解决问题，比方说对于家具经常都是非常昂贵的，而且还有一部分人他们可以用作这些四五千的软件作为一种奢侈的消费，但是这种消费不是所有人都能够付得起的，他们连最基本的一些物质享受都没有。那么在世界上的反响是剧烈的，很多国家最基本的一些互联网服务都没有，所以我们就不可能说大家都有公平的互联网使用的能力和权利。当然我们可以改变，我们知道整个新冠的疫情让我们产生了很多的困难，但是我们应该记住我们的这些统计的数据必须要好好的利用，让现在的整个差距和整个的威胁让他们能够消除。我们也知道这样会产生人权之间大家都会产生很大的差别，而且技术的拓广也产生了很大的问题。我自己是一个乐观者，我知道我们有这样的机会可以很多事情重新反思，可以再考虑一下我们在哪些方面产生了错误，在以后能够做得更好。谢谢萨罗。所以我们要分区哪些东西是奢侈品，哪些是一些基本的东西。我们都知道这个在发生，但是这个新冠的疫情它给我们突出了这个问题，所以我们觉得这个基本连接能力就是一个经济权利的一个基础。现在我想请 Steve Crown， 他是维克的这个副董事
副董事长。但是维克他也就是很多不同的不同的领域的一个领先公司，所以我想问你，你现在可以看到什么样的最重要的趋势和疫情所带来的一些危险？非常感谢，我很高兴今天能够参加今天的会议。实际上我想要亲身到哈德维兹，但是很可惜我几天之前我还是改变我的计划，很抱歉。所以我的看法就是一个技术巨头的一个员工的看法，所以说我们都必须要首先看我们目前的状况和之前的状况。我们现在所见证的这些趋势，它实际上是已经正在发展的这个趋势。当然，我们有互联网，在互联网有这个大的技术公司、技术巨头。当然，这所有的大的公司，他们就是尽量想遵守人权，而且跟联合国在这方面也在进行一个对话。联合国在同时，他也是一直在说服这些公司要以人权为主，而且我们所面临的这些挑战也必须要让我们好好考虑这个人权的问题。现在我们最重要的问题就是说我们的一些社会的问题，我们需要考虑这些目前的这些公司他们的工作的原则是什么，而且他是否继续以这个方式经营，我们是否在未来应该保持这个经营的方式。如果我们考虑到这个所带来的各种危险，所以说我们必须要考虑为什么这样的公司在市场经营。在这个方面，古兰迈尔教授他是一个牛津的教授，他想回答这个问题。他的一个说法就是这样子，公司的工作原则就是解决世界上人的问题，这就是他们的责任和他们的目标，但是同时他们也是赚钱，所以我们并没有不能说赚钱是一个最重要的一个目标，而且它只是一个解决问题所带来的一个结果。所以我觉得我们维克和其他的技术公司的最基本的一个这个任命就是解决世界上人口的一些问题，同时我们也想在从这个有什么利益。所以说在这个新冠疫情的时候当中，我们看到我们的老百姓的这个一些要求，他们是更为明确，而且这个表示的方式它也是更明确。所以这些非政府机构和人权就是相关公司的员工，他们必须要问我们一些问题，但是同时他们也必须要向我们建议一些解决方案。我的意思就是说，我们必须要采取一个多方的这个工作原则，所以说我们要旨在建设更为包容的一个经济发展方式，这样子所有的人可以就是享受技术公司所带来的这个技术进步。所以这个工作就是我们在每个国家每个大洲，不管是城市还是农村，都必须要做的一个工作。不管我们说北方还是南方，所有的人都必须要有能力直接使用这个先进的技术。这是非常大的挑战，因为我们在世界上目前有几十个亿人口，而且有
很多人他们有一些限制，所以我们必须要让这个技术是所有的人能够使用的。在这个的同步，我们也必须要考虑一些气候变化，还有这个煤炭的这个总机。所以我们必须要考虑这些东西。当然我们现在又有一个问题，就是这个新冠的疫情，所以我们作为这个技术巨头，我们必须要同时考虑这几个方面。还有一个重要的事情就是教育，大家都知道这个疫情的结果，很多孩子就不能上学，这就是为什么我们作为微课，我们跟很多这个非政府机构进行合作，就是向那些被排除在外的孩子提供一些支持，这样子我们可以保证没有任何孩子被忘记。在这里我也想再次强调这个多方的合作，我们必须要大公司、政府、民间机构之间进行密切的合作，同时我们也必须要有那些有需求人代表我们必须要给他们表达他们意见的能力。那我们做微课，我们每次是以人为主，这是我们最基本的一个原则。我们想给所有的人提供最先进技术的使用能力，我们想要给所有的人提供这样的使用能力，但是同时我们也想造成世界上的人口感觉他们的这个影响力是更大，而且他实在可以使用这些先进的技术。谢谢，我觉得你的这些意见是非常重要的，我觉得你所提到的这些题目有好几个方面，而且对我们来说都是非常重要的。我很高兴今天你也提到这个以人为主这个原则，因为我们都是人，所以如果我们谈这个网络，那虚拟的世界，它也是有人参与，所以不管我们谈线上还是线下，都是应该以人为主。我们也提到了这个气候变化，这是也是非常重要的事情。在谈这个数字化转型的时候，我们也必须要考虑这个技术如何能够为人服务。所以现在我想请Jess。因为 Steve 他提到了，公司他们必须考虑那些能够带来资金的利益的这些解决方案。那 Jess 有可能这些有一些解决方案他们是不带利益，你的公司你的组织就是从事这样的工作，就是支持一些社交网络的。的组织，所以我想问你，我们如何能够提高这个意识？如何我们能够影响那些决策者？你看到是什么样的趋势呢？非常感谢。我认为我们应该值得从透明的、公平的。角度来看这个问题，这是我们的起点，关于我们谈话的一些积极的因素。那么我们就应该说，网络是互联网是可以让所有的事情都可以非常的透明公开，这就使我们在世界上有一些人有很多的没有人有使用互联网的能力，但是我们现在还没有更公开的一些情况，尤其是在不公平不平衡的使用互联网的这种能力。
没有办法在网络当中使用各种各样的服务。当我们在说如何能够政治经济能够积极参与在互联网当中，我们必须要把这些创新和改变、转型积极的推动。首先，我们在说要做决定的时候，尤其是政府机构和新的政策要实施的时候，很重要的是他们有一些具体的小卫星的区别都在什么地方。有些人决定者、政策的制定者、决定者已经说到一种网络的断层。当我们在说到尤其在新冠之后，那么就是希望积极推动数字化的转型，投入更多的预算，使得在投入在新的科技和技术方面。很多的政策决定者有这样的意识或者更多的意识，但是有些方面还是受到了限制。比方说有的时候谈到就是互联网只推动到以前还没有互联网的地方，经常我们会忘掉只有保证基建和技术方面的使用互联网，它还是在长期是不够的，而且它不能跟上大城市的发展。那么我们必须要扩展首先是决策层的意识，我们必须要让他们更加有这意识，这些改变必须要是积极的变革。我现在发现很多的挑战，尤其是在如何能够把人们的意识能够提高，有很多的挑战已经都说过了，我们要考虑如何来应对。我们还要考虑的是用什么方法把各种各样的挑战，我们提前说过的这些如何能够解决，而且是目前产生的一些问题如何解决。那么透明性、公平性都是非常重要的，也是一个新的一个趋势。我们的意思就是互联网的平台是多么重要的，能够承担自己的责任，能够他们在为社会服务。我现在要请 Stoka Kambala 给我们介绍一下，他是一个人权和联合国的人权和技术专家。我们先说到人权，说的是真正的数字革命，是新的高新科技公司对我们人民的生活有更多的影响。我们也说到互联网当中有很多恶劣的坏的事情发生，有很多是人权的侵犯，对于妇女儿童权益的侵犯等等。在我们的有些调研当中，我们可以得出这样的结论，我们应该把网络的技术的负面影响在政治和有些机构当中产生的对人类的威胁。那么我们在这一方面最近几年都做了哪些工作？非常感谢提出的这样的问题，我也感谢其他的几个发言人给我们提出来的这些问题。我想我已经说不了太多的一些议题了，大家都已经提到了非常重要的建议。那么我想强调说几点事宜，这是在准备这次论坛当中产生的。首先第一点，透明性非常重要，这是尤其重要，我不想具体再解释了。那么我还想再详细说一下，为什么有更多的时候我们开始担心新技术对我们的影响，而且网络当中会产生的问题。我想
这种侵犯人权的方式并不是很新的问题。那么最近的新冠疫情和最新的技术的推广，使这些人权的侵犯成为对我们更加的显现。我们看到更多的社会群体以前在被抛弃的，现在更加的走向边缘。这些社会的一些组成部分或者这群体曾经被侵犯过或者是排除过，他们现在已经更加的被侵犯。那么我们看到这些新冠之后，那么这些群体他们根本没有能力来抵抗这样的新冠危机。新冠危机让我们以前存在的不平衡更加的突出。在现今的情况下，很明显能看到是这些没有可能在网络就业的这些人都产生了多大的影响。新冠的疫情让我们以前已经有的这些担忧更加的突出。最终如果我们说到尊重人权的话，和威胁和这些人权的威胁，这对我们来说是非常最基本的一个问题。人权是最主要的一个问题，也是最根本的问题，尤其是对现代的民主来说。在最近的几年当中，很可惜公共的网络空间更加的不如以前开放，不如以前包容，不如以前透明。很可惜这种目前的状况我并不是乐观。我们应该在这些事情上更加多的关注。我想我就说到这里。我也很愿意参加下面的讨论。非常感谢 Scott。 我想再问一下，谁还在当场的一些朋友们会参会者和愿意向我们的发言人提问？现在我们可以到各位发言人给大家麦克风提问，在 Zoom 上面也可以，在 chat 上面给大家提问。 Scott， 下面一个问题是给你的。你是否能够更详细告诉我们你所工作的这个机构在联合国的框架之内，就是对人权方面的问题有什么样的行动，尤其是在这个数据安全的这个范围。所以如果您能够更详细的解释给我们，非常感谢。实际上我所从事的这个领域就是我们的这个人权和数据安全。在这里我们看到了目前就出来了一些新的方式，可以用那些非民主国家进行一个推广。所以说现在在网络我们也看到了这些非民主主义的这些国家，他们可以通过网络推广自己的一些主张。在这个疫情我们也看到了，在网络的很多地方这个人权它受到了一个include people from economic opportunities. There's certainly some restrictions. 所以我们所以现在我们也看到了很多这个专制的国家，他们对这个言论权也进行很多限制，也包括这个在很多国家目前有这个政治权的一些限制和这个数据处理的方式。经常也在侵害人权。除了这个之外，我也想强调，目前我们面临着一个实在的风险，就是说，
我们所采取的对就是应对疫情的一些措施，我们所采取的他们虽然是经常是一些必然的行动，但是在这个很长的时间，它会以负面的方式影响我们的人权和言论自由等等等。还有 Sara and Steve 他们提到了这个教育适用能力，所以当然在这个联合国的工作之内，我们推广教育，而且我们也在尽量防止这个电子排除的现象，它就是。我们就防止这个。那非常感谢你所说的内容是非常有意思。在这里在现场，我们还有一个人，他想问什么问题？所以你问这个问题之前，我也想说一个背景的信息。今天我们就发生了一个报告，就是关于因为他们的工作。坐牢的记者报告目前是293位，这些人他们正在坐牢，在菲律宾、俄罗斯还有在其他的国家。我们在这里要记得，言论自由是一个最基本的权利，如果没有言论自由，那们不能说民主，不能说安全，不能说和平。所以我想考虑一下那些技术大的公司，他们如何在这个方面对我们的生活有影响。这些公司他们呢？他们是旨在赚钱，所以按照一些分析的报告，就是实际上我们现在所谈的就是这个透明的问题，就是这些公司不够透明，我们不知道他们在采取什么样的措施，如何方式影响我们的这个现实。女士们、先生们，大家好，我来自江比亚。我想问你们，你们觉得这个电子合作的路线图，你们对这个的看法是什么样的？因为这个秘书长他提出了这个文件，他包括非常多有意思的主张，但是尤其是他提到了。这些电子连接的问题，或者电子包容的问题，尤其是给那些被排除在外的那些人。所以我的问题是，我们如何在这个国际上能够保证所有的人被包括在内？如何保证这个包容性？非常感谢这个问题。过了我们马上就要回答。但是这里我们还在 Zoom 也有一个人想问问题，就是阿米先生。非常感谢。欢迎大家，欢迎所有的参与者。首先，我想感谢波兰政府举办今天的。这次 IGF 的会议，非常感谢优秀的组织，就是这个组织工作，非常感谢我们可以在这个今天的会议讨论这个问题。我叫阿米德莫卡贝里，我想问的问题就是涉及到人权，在这个电子空间的这个人权。我们现在所见证的就是可以说一个电子战争，很多黑客的打击，还有这个网络的其他方面的一些威胁。
我们知道在很多国家就是发生这样的一些事件，所以我觉得我们一个解决方案之一就是电子材质，但是所以我们可以说这个可以是有用，但是也可以是有害。如果我们如果谈这些材质，那这个科技涉及到很多领域，比如说基础设施技术，还有这个网络使用能力等等等，所以如果我们谈这些材质，那他们也会涉及到一些最基本的一些权利，所以如何评价这样的行动，因为我们都觉得有一些权利是非常基本的，不能受什么限制的，比如说这个就是教育权，还有经营权等等等，但是目前由于一些材质，甚至大学也有问题，就是使用一些数据，比如说在伊朗目前他们很多教育机构也不能使用 Google R 或者 Apple， 就是因为美国所给我们的一些材质，所以我想问我们如何应该应对这个非常重要的问题，我们是否应该在这里有什么标准，就是在我们是否应该规定这些电子的材质落实，因为这样的材质他们不只是影响国家，这也是影响每个国家的公民，所以实际上这些电子的材质当然是一个向政府加以就是压力的一个工具，但是同时它侵害这些国家的公民，我们应该想好好想如何应对这个问题，而且在这次的 IGF 结论的范围之内，我们也应该就是对这个问题采取一个立场。谢谢大家。非常感谢您的发言。刚才您说的是非常有见地的一些意见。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问题。我们在谈的是制裁，制裁是是对于每具体的国家具体的一个行动，不是说并让他们技术上面的有问题，而是因为有一些决定来造成这样的制裁。那么在这个地方我们应该看到如何用比较好的解决方法，就是这些制裁不会影响到其他的人权的使用和限制，比方说言论自由等等。下面我们请下一位发言人，大家发言人能够回答这样的问题，其中一个问题是网络使用，尤其是在非常使用有困难的情况。第二是网络制裁，我还想让大家再考虑下面一个范畴，我们的互联网治理峰会的作用是什么？在我们这个峰会上，如何我们能推广人权的尊重？非常感谢提出的这些问题。首先第一点，我想谈到说一下最基本的服务，我说的是再提一下教育问题，这是一个综合的方案，它需要不同的机构不同的方法。第一，我们有很好的最基本的基建设备设施，我们有好的技术和服务，这些服务必须是价格有优势，让人们能够付得起使用，这些都是要互相能够融合一起积极综合来起作用。这些在网上学习的时候也要有一定的知识，他们也要会用这些网络工具，能够让他们
在网络上进行远程教育，这尤其是在发展中国家，这是非常重要的。我们需要更多的精力，使得我们的教育工作者能够有这些知识。我想这是一个非常多的综合的一个情况。如果能让我谈到这些网络排除的话，那么我刚才知道的是这些情况主要是因为都是一些政府的一些法令决定，比方说乌干达整个被网络给切断了，那么我们必须要一直强调我们不希望有这样的事情产生，使人们能够在没有任何障碍的情况下能够使用这些服务，网络服务。我们还要让大家的意识能够见识起来，尤其是对我们这些网络使用的这个权益。我想这是我的第一个看法。非常感谢 Scott。我现在还想问一个问题，就是关于网络制裁，在这个板块谈论的时候，希望能谈一下 EGF 在人权方面我们的作用，和目的。甘比的发言人提了一个非常好的一个问题。这个问题强调是多么重要的，让大家能够最困难的人能够使用互联网，他们经常被社会所抛弃和忘记，边缘化。那么我们要用一些合适的手段，我们还要经常检查和监督是否人权被尊重，我们还应该尽量增加大多数人的网络的使用，增加新技术的推广。在这方面不光是私企，同时国家政府和一些社会机构，我想这两方面的机构应该学会互相合作，能够把自己的网络的一些事物能够考虑到大家的社会使用的能力。如果是在网络使用当中，尤其要考虑人权的尊重，我们还应该记住每一个网络当中的行为，每一个产品都应该会有人权的对人权的尊重和损坏。应该能够利用这个机会，让所有的人都能够积极参与互联网的使用，这样就可以让大多数人积极的参与。那么 EGF 峰会可以做到很多的事情。那么在这些在管理治理互联网的这个层面上，国家的地区国家政府在积极的制定各种各样的规章制度，如何能够使得这些活动在互联网的领域当中积极的推广。我们最近几年当中有很多的法令法规都集中在这方面，而且我们一直还在进行这些的决定经常会影响到人权，甚至于把网络板块化。我想我们 EGF 这个峰会可以把我们的一个将来发展的途径、发展的方向能够确定下来，让所有的关心的人都按照我们的这个方法来进行。EGF 可以增加更多的多样化，更加的可能性，更加的开放性，更安全对于所有的使用者。刚才 Steve 说的这些事情，就是永远以人为本作为互联网的一个最基本的精神。现在我想请问 Steve， 刚才我们强调了参与使用互联网的一个重要性，
那么很难说，如果哪些国家有网络制裁的话，是很难积极使用的。那么在你作为一个公司的代表，在美国，但是呢，这些被制裁的国家是怎么去理解这个问题？我非常高兴问我这样的问题，我当然，是。我当然是说的，应该，在我的经验范围之内，十年的经验，在微软公司工作的情况，我也是关心这样的问题。首先，我们应该说，现在有一个国际法的问题，这是一个国家的外交，外交准则如何各个国家之间在国际平台上，尤其是在联合国的情况的，这个平台上，也发生了很多事情，并不是说公司，有能力解决这问题，我们不可能站立在法律之上，我们在法律的框架之下进行活动。我们微软公司按照法律的遵循来制定这些规章制度。当然，我们并不会说做一些这个一些推崇。我们也曾经参与各种各样的会议，比方说议会、美国议会的活动，我们确实也在积极的推动。但是我们不可能认为，某一个美国公司可以跟政府提出，或者问其他公司提出，他们应该怎么做。尤其是，对每一个国家的人权的尊重，我们没有这样的权利。当然，微软公司想，哦，那我们很希望，能够。组织一些活动，比方说，抗议一些某些国家的政府，让他们能够更加的为人民做更多的事情。但是我们没有这么多权利，我们是在法律范畴之内来做些决定。那么这些决定必须是非常的有责任性的。如果我们要为人权奋斗的话，我们认为对话是。很好的一个工具，是一个更好的、更有责任的一个工具，用对话来实现。而且我们可以让某些人不能够造成很多的问题。我们不能把眼睛闭起来不注意这些问题，我们应该积极的解决这些问题，通过对话的形式。那么联合国的这么一个平台就是一个很好的对话的一个机制，我们可以积极地参加这样的讨论。这些讨论当中，我们可以让全各种人民都在积极地参与互联网，能够积极地和这些网络犯罪进行对抗和抗争。那么我们认为很多事情并不是特别理想，还有很多事情需要我们去完成。我最后说的这句话中，我想说一下关于抗议这个网络的制裁，让一些具体的服务在网络上不能被使用。我已经说了很多情况下，已经说过格和斯高德说过这个事情。在这个情况下，联合国也做了很多的工作，有些法律是为我们保证的。这些其中有一个法律是我们不能够被网络这种监管监视来使用。这个法律并不是被大家遵守，我们要考虑用什么方法来避免这些威胁，能更加有负责的反对这些威胁。我想在这个情况下，我们应该强调的是，大家已经都提过的是，就是网络的透明性、网络的公正性，所有的决定都应该是更加的透明、更加的公正。那么这些决定做的就是更好和更公正、更有负责性。Steve， 非常感谢这些意见。我觉得更大的透明是我们所需要的一个事情，而且我们也必须要向这些出现的制裁正确的反应。所以我们看到技术现在如何有这些
如何使用来推翻一个民主的国家，或者对开始一个斗争而使用。我们在阿富汗、在缅甸，我们都见过这样的情况。这个都是通过这网络进行一些反对政府的这些措施。所以在那一些国家，大的技术公司，他们应该采取什么样的态度？这是非常非常有意思的一个项目。现在我想请下一位，就是现场在场的一个人问问题。大家好，我代表Jamra 公司，我们公司是在英国经营。我的问题是，就是关于一个公司社会责任。我们这个 IGF 的峰会，它如何能够帮助我们的公司更好为当地的这个社区服务。当然我们并不是像维克那么大的一个公司，我们是中心企业，但是我们也想要积极参与公司社会责任相关的行动。所以说我们IGF 是否有任何这方面的平台来帮我们公司更积极的参与社会责任的这什么项目？非常感谢这个问题。这个 CSR 就是公司社会责任的题目是非常重要的。我们过了一会儿会对这个采取一个立场。那现在我们还有两个问题。第一个是给 Scott 的这个问题。这个新冠疫情它是否在这个政府控制社会或者积累公民的信息方面这些情况是不是恶化还是没什么变化？所以这个政府的政府目前是否在这方面有什么进展？所以这个我们所谈的就是监视的问题。监视的问题是非常非常大的问题，在整个网络都有这个问题。所以我想问你们在对这个有什么样的看法？Jess， 所以如果我们谈监视的问题，监控的问题，所以这个问题，我们如何能够解决？一方面，我们要扩大对这个网络的使用能力，但是同时，我们也不想，我们如何能够保证这个监控的情况不恶化？这个问题是非常复杂的，非常难。我自己觉得，在这个危机的时代，我们这方面的决定是更容易的。就是说，好的，那我把我所有的数据转给政府，比如说我所在的地点，我的生活的一些状况，就是如何最快联系我。如果有什么危机，如何最容易找到我？所以这些数据，一般来说，人家在这个危机的时候更愿意分享。所以我政府应该懂得不能利用这个机会。比如说，如果在什么危机的情况，电话有什么问题？那经常有人他们在这个社交媒体，他们发表他们的什么意见？比如说，现在我需要一个，我积极需要一个帮助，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下，
这样的东西就发生。所以我们要懂得在什么情况下人需要一个积极的帮助，我们如何应该处理那些非常需要一个支持的人，如何处理他们的信息。所以如果我们有一个集市，而且在这个社交媒体发表一个信息，当然我们是想要谁马上就联系我们，或者政府或者其他的机构或者别人马上就联系我们，因为这样子我们就是发出一个信号，而且等待人就是给我们一个答复。所以我们的一个大的问题是如何把这个信息或者数据转给有官方，但是同时我们如何保护这些信息。我觉得在这方面我们应该进行多方的研究，而且这个研究不只是不应该只有这些公司进行，也应该有一些民间机构参与。这是我的看法。那现在我想问 Sara， 你对这个有什么样的看法？你对这个非常严重的监控的问题有什么样的看法？在网络，实际上我想给另一种回答。我觉得在这里我们也有事情做，我觉得我们可以说我们应该反抗，比如说在 WhatsApp， 他经常把一些通知发到我们的手机，他比如说如果在一个日期之前你不接受一些新的 WhatsApp 的规定，这个或者那个会发生。如果你不批准这个章程，你马上就会自动会转移一些数据。所以这是一个。我们可以反抗这些东西，比如说在我们的电脑，我们可以闭起来我们的这个摄影机，所以这样子我们不让他们能够向我们进行监控，这是一个反对他们的一个方式。那现在我想问 Scott， 联合国对这个的看法是什么样的？这个你们的这个人权的代表办公室在这方面正在发生什么东西？我谢谢这个问题。在我们的办公室这个监控的问题，它是非常非常大的让我们担心的一件事情，而且这个新冠的疫情让这个网络的监控问题有所恶化。我们看到了这样的监控技术的使用率越来越高，而且同时我们都必须要分享非常多个人的信息或者数据。今天早上我们已经谈到了这个问题，就是说越来越多时间我们越来越多花时间谈这个技术有关的担心。这个九月份我们发表了一个关于人工智能和隐私权的一个报告。
所以我们对在这个方面已经有一些结论，但是我们一直在研究这件事。所以这个我可以说，这个人权的这个大代表，他呼吁我们必须要禁止使用那些基于AI 的这些供应，就是那些侵害就是隐私权的那些应用。所以现在我们呼吁禁止使用这样的技术。我们必须要做一些研究，而且看一下哪一些解决方案是可以使用的，哪一些是应该被停止使用。我觉得不管是技术公司还是这个行业之外的其他的民间组织，应该多从事人权保护的工作。我觉得联合国它也应该积极参与，但是每个政府的国家它也应该想出一些这方面的规定，因为这个监控技术，他们有比较复杂，而且他们经常是侵害人权，所以我们必须要在这方面，在每个国家有什么规定。如果我们能够识别一些具体的威胁，那我们同时也必须要采取一些法令。谢谢。Scott 的发言啊，非常有趣的，重要的一个发言，强调了两个非常重要的。第一个，我们说到的是，还有具体的规则原则，没有这样的法律法定可以去遵守啊，关于人权和监控。我们应该记住的是，科技自己不会是造成人权的侵害。刚才您提到的是人脸识别技术，我想在新冠疫情当中，很多的这些软件都在被广泛使用，这些在监控当中都是非常有害的，而且这些系统都可以对国家的安全会造成影响，这些生物系统的收集，然后我们就没有方法决定这些信息会不会被其他方法利用。现在我想请 Steve 跟我们发言。我们注意到谷歌和苹果公司他们有一种跟踪的技术，尤其是关于监控新冠疫情的扩展，可能会被政府使用。那么这些系统并没有被积极的使用。我们知道大家对它没有特别的信心。如果在没有信心和信任的情况下，那么我们人权的问题是怎么样能够应对监控的不安全？那么你们公司是怎么样对这些事情处理的？刚才有一系列的问题，那么我开始就这样回答。我个人来说，我并没有亲自加入这些刚才您说的这些软件的开发工作。但是您说的新冠以后的这些新的疫情产生的软件，并不是因为大家对它不信任的问题，而是问题是我们怀疑当地国家的政府想更加加强对社会的控制，那么我们将来的发展方向就是这样的。在微软公司是这样的，我们认为非常重要的是能够用调整如何使用的方法。那么我们又回到了最早回到社会准则的一个问题，好的准则是所有人都需要的。那么好的准则
必须是非常有意识的，一方面它有哪些带来的好处和新技术和带来的一些威胁。新技术对我们来说就是给我们带来很多益处。如果说到联合国的有一些指导性的意见，并不是说它可以直接来作为法令来遵守，但是它可以作为，如果我们在没有比较坚实的法令法规的话，他们可以作为参考。我们认为这是一个非常积极的方法。在新科技领域当中，企业可以和联合国各个部门积极合作，尤其是在新冠疫情当中，我们都观察到政府希望有对我们数据更好的控制啊，做了很多的疫情的推演和研究，他们需要更多的数据来完成。我想更加广泛的通俗的说一下，我们最近十几年的经验，不是说最近一两年的新冠疫情当中。社会已经在这么不受社会关注的一个问题已经不存在了。几年以前，我可以在马路上走，别人可以拍了我的照片，并不可能不把我的信息在网上搜索。那么在现代的信息监控之下，完全把我们的现实改变了。我们在公共空间已经不可能作为一个隐私的人、隐形的人。我们很多人都不太喜欢。我不是社会媒体的各个媒体软件上的一个使用者，我不想把我的个人的一些信息和任何毫不相干的陌生人分享我的信息。我不希望我的数据和一些信息在广阔的空间当中被别人使用，或者完全不能由我来控制。我想非常真实的、非常好的、技术性很强的、有很多经验的，在使用新的技术的情况下，在我们推广之前，新的法令法规在推行之前，我们比方说我们不能在一些发展中国家在推行之前给他们很多具体的法令法规的一些限制。现在我们就进入第二个论坛的议题第二部分。我们第二部分就是说我们将来的一个发展的一个战略，就是在网络治理方面。这些战略治理是由政府来负责，人权必须要由国家来保证。当然这些政府机构应该在这方面做自己更多的工作，应该在某种意义上能够协调各个方面的协作和国际合作方面。如果说到网络的使用方面，我想回答一下我们一些刚刚移民的一些人员。这些人员由于各种原因，比方说在移民到其他国家，刚刚进入某一个社会，如何给他们能够保证他们使用网络空间。那么在整个准备工作过程当中，我们刚才已经谈到需要一个比较相应好的一个文件，可以用网络的技术和数据和现在的框架当中保护人权和法令法规。那么下面请我们的发言人提提他们的想法。这个
我们正在准备的过程当中有这么样一个议案，那么有哪一些困难，让我们这些国际的协调能够造成困难？这些困难，比方说，公司之间的竞争，私人企业的竞争，国家的安全，保护。这些问题都是我们应该谈的，这都是在这个背景下非常重要的一些问题。我们说到了一些网互联网治理是必须要从各个方面来合作，如果达不到我们的共同的一些协调和规定，那么在国家安全和企业竞争的情况下，我们如何能够让各个方面的使用者合作，或者是利益方都能够让我们的代表都能够全方位的代表他们的利益？我们刚才已经是在我们的会谈当中说了，需要我把我们的数据在处理的情况下，必须是以保护人权为基准，让我们的使用者能够有信心，不管在网络当中做任何事情，他们的权益是受到保护的。我想问一下，新的科技是如何来保证对这些人权的负责，尤其是非常在困难的情况下，这些使用者是如何保护他们的人权和隐私的？那么这些技术的发展是如何能够保护这些权益的？希望下面大家能够对我提的问题能提出自己的回答。第一位发言人，我想请 Scott 来回这个问题。非常感谢 Courtney。可以说很多事情在这一方面，但是我开始的方法是最后的一个问题，就是信任和缺乏信任的问题。我们现在把这个问题和透明和责任把它联合在一起。我们谈到谷歌和苹果公司他们推出的一些软件是为了控制新冠的蔓延，但是这些软件并没有让大家对政府信任，而且更加的对一些私企有更加的不信任。我认为我们应该在这方面的信任能够积极的建设起来。我们如何做呢？我们必须要在保证人权的基础上让大家尊重人权，同时保证所有的问题都会在我们推行新的软件当中都已经考虑到，而且我们可以在这方面能够和私营企业做一些监控和控制，当事情发生改变的情况下，我们可以追究他们的责任，还应该有一些国际的一些准则标准。刚才我们提到的是一些联合国的一些指导意见，但是这并不是一些法定的文件。在最近的几年当中，是联合国的一些成员国和社会组织把这些指令和指定能够变成法律的一些条文。尤其是在各个方面已经在确认的情况下，但是现在还没有可能把他们最终成为法律法规。当然一直在这方面工作在继续进行，尤其是新的法令法规，但这种情况下会使得网络的使用更加的困难，所以EGF 在这个方面有非常重要的作用，尤其在使各方面加入协调和框架之下，能够形成一定的文件工具，可以使网络的使用能够在保证人权的基础上进行。我想我们的目的是希望网络空间能够更广泛的被使用的，更多的人能够让它更加的透明，更加的容易使用，这是最基本的人权。
人权是一定是我们使用的基础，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原则。规则规定必须要仔细的斟酌。刚才 Steve 也说到这一点，很好的法令法规可以说把我们的民主基础能够更加的坚固。如果这些准则不能够很好的设计的话，它就可能会让我们有更多的歧视，能够防止更多的人加入互联网的使用。那么这次的 ING 峰会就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作用，尤其是我们这方面各个方面的讨论。那么我在想，最终的一个责任的问题和透明度的问题，在整个决定的过程当中，不管是私人企业和公共政府企业，这种透明的必须在每一个层次上保证。还有哪一位发言人在想提一下自己的有自己的建议和意见？你们大家是认为一些规定法规制度是非常重要的事情吗？萨拉代表 Mozilla 基金是一个非盈利组织。那么这种解决方案是一个正确的发展趋势吗？对，我认为这些步骤都是非常好的一个方向。所以我想非常重要的就是希望能够像我们这样多方层次的一个峰会，让所有的机构都能积极的投入。经常会有这样的情况，这有些非常棘手的热点问题都会在这方面有很多的讨论，但是并不是所有的人都用同样的语言来形容，大家不一定都有同样的一个远见，而且这个问题经常也是非常的复杂，每一个人都有自己的利益驱使。同时我也认为每一个人有自己的在这个将来的意图应该被大家所照顾。我想刚才 Jess 说的，我需要的是各个方面多维度大家一起来解决。不可能一个公司或者一部分人或者一个自治政府或者一个行业能够解决，这是我们所有人都应该投入的一个项目。在这个地方我想说，这种多方多层次的参与是非常需要的。有一方面是在EGF 峰会，而且在更广泛的范围当中，我们必须在各个层次当中，我们创造新的技术、新的可能性、新的能力，代表整个不同的社会组织各个方面，包括各方面的受益人，都能够考虑到使用新技术。确实能够让大家都能加入，而且能够满足当地民众的使用需求。我想大家说的非常好的一个看问题的方法。那现在我再想问 Steve， 我们还剩下只有几分钟，实际上两分钟。那我这里还看到了在现场的一些人，他还有什么问题？还从这个我们马达加斯加的中心，我们也有关于这个人工智能的问题，就是说这个人工智能它是否帮助我们遵守人权，还是它阻碍遵守这个人权？所以回答这些问题之前，我也想请 Steve 他介绍他一个观点，就是关于那些就是 AI， 就是人工智能在这个人权方面的优点和这个负面的影响。我们还有一个问题，我来自巴基斯坦，我说在这个新冠的疫情的时候，这个网络使用就变成了一个非常必不可少的一个工具，这就变成了一个必然的
的一个东西，所以我们不管想参加教育还是工作，我们都需要的。但是同时我们也看到了这个网络的打击，什么黑客的打击，网络罪犯的这样的事件的数量也有所增加，所以我们现在好像缺乏就是组织就是这样的事件的一些规定。当然我们要记得这些罪犯他们是国际上行动的，但是在国际上的这个层次，我们对防止这样的活动，我们也不采取任何活动。而且如果有什么事件，那我们也很难从这些大技术公司就是请求什么资料。所以我们在这个 IGF 可以在这方面做什么？谢谢这个问题。我们在这里也有一些关于这个科技的有责任的使用。那在这里我们还有一个问题，女士们，我是波兰的一个高中大学的学生。那我想问，在这个疫情的时代，我们在什么地方都必须要有口罩，不管是学校还是其他的公共的地点，在学校，老师也请我们戴这些口罩。经常我们说这是一个侵害人权的问题，我们是否能够把这个东西看为这个侵权？谢谢这个问题，但是这个不一定涉及到我们所谈的这个内容，但是很高兴青年的代表也在这里参加我们的对话。所以我们总结之前，我们向我们的参与者就是表示他们的意见，我们的这些问题，我们是否需要更为详细的关于网络监控的一些规定，关于积累数据的这样的规定。我们只剩下五分钟，但是我觉得这是一个关键的问题，让我们能够更好的结论。所以现在请 Steve， 你的观点是什么样的？而且请你对这个人工智能采取一个立场。谢谢，我们的这个时间是非常有限的，所以我只会说这个关于这个有责任的科技的这个问题。我们在微科就是看重这个问题，我们想技术就是看待一个为带责任的一个东西。我们在微科也有一个有责任落实智能人工智能的这个团队，我的一个同事有就是这个团队的负责人，所以我可以说我们想保证这个新的技术，尤其是 AI， 它就是以人为主，而且以责任的方式就是被落实。今天早上我们也开了一个会议，当时也有非常多对这些问题感兴趣的人参加。所以这我们跟他们的交流的一个目标，我们如何研究这些技术、这些科技，而且他们如何能够威胁我们的人权？因为每次我们谈这个机器学习，还有AI， 那我们当然马上就会想起人权的问题，但是我们还必须要好好想想，这个是否实在算一个威胁，还是它能够帮我们
解决一些问题。很多公司都是讨论这个问题，这些讨论是非常重要的。我觉得我们应该在每个公司进行这样的讨论，但是同时我们也应该包括其他的有关方在内，不管是科学界代表还是其他的单位的代表。所以我们所开发的这个技术它必须要考虑到各方的一些要求或者希望。最终我想针对这个有约束力的契约这一些想表示我的观点。所以作为这个公司的代表，我们非常详细的看联合国在这方面的一些行动，因为科技和人权之间的这个关系是非常重要的，而且联合国所从事的这个工作也是非常宝贵的。但是我觉得从微课的角度来看，我觉得我们已经有非常好的一个文件，就是这个人权的这个章程。所以我觉得如果我们能够保证目前已经存在的这个文件被遵守，那这个已经是非常好的，而且我们不需要再想出什么新的文件，我们只需要保证那个目前的文件它已经有的这个文件落实好。所以说我觉得规定是好的，但是我们必须要正确像这些规定。我们并不需要从一开始就做一些新的东西，因为我们目前已经有一些有约束力我们必须要遵守的一个，而且答应老百姓需求的一个文件。谢谢。非常感谢这个问题，我觉得你的这个总结是非常好的。Sara， 那我也想请您总结我们这方面的对话，尤其是人工智能和人权之间的关系。我知道你在这方面有做了很多。所以首先我想给大家介绍 Mozilla， 我的公司在这个人工智能方面它在做什么。基本上我们就是推广那些比较帮助人的这些智能的这些技术。当然在这里我们必须要考虑很多因素，就是说隐私权、公平、信任、安全、透明。所以我们实际上需要考虑这些最基本的这些原则。所以说我们并不想要告诉我们的用户可以做什么不可以做什么，我们更想要的是就是落实一些具体的项目，跟很大的公司跟其他的技术公司在一起，比如说跟 YouTube， 我们做了一个项目，不知道你记不记得在有一些平台这些数据它是自动的分享，但是经过我们的努力这个情况有所改善。所以我们最近也进行了一个研究，我们想了解在非洲具体是谁使用网络，他们是什么样的性别，什么样的年龄，他们的这个数字能力是比较好的还是比较差。所以这个报告的结果是非常有意思的，因为我们在这里也经常提到了这个性别的歧视是普遍的，所以我们的工作的目标就是让这个技术变成一个更为包容的一个东西。谢谢。我觉得你的意见是非常重要的，就我们不集中在一些具体的一些行动，而且集中在一些系统性的
的解决方案了。只有这样子，我们可以落实他们在国际上，因为我们目前已经有一些国际的那些标准和规定。谢谢。下一位是 Krupczyński 女士。很抱歉，我的网络连接现在不太稳定，所以我只想说非常非常感谢你举办和主持这个会议。我想将我的总结的一些意见通过其他的通道提供给他们。对，所以在这里我们也看到了这个连接的问题，到现在是我们必须要关注的一个问题。所以最终我想请 Scott， 你是否可以告诉我们你的观点，是否需要一些新的法令或者契约？可以。所以我想说的非常非常简要。这个人工智能的这个问题，它当然有一些好处，也有一些坏处。谁都知道这个。这个联合国秘书长他最近也发表了一个报告，就是涉及到这个人工智能它如何能够支持我们达成这个可持续发展目标。但是在同时，它也是有一些具体的一些威胁。所以我觉得通过这个保护人权的这个看法，我们考虑这些问题。如果我们谈一些国际的契约，那我同意我们需要一些国际的共同有约束力的指南，但是他们应该是好好就是确定的这些规定。一月份我们会开始一个新的电子罪犯契约的讨论。我觉得如果我们能够正确规定一个新的契约，这是好的。但是同时，如果我们不正确的，我们以非常随便的方式，像一个新的法令，这不会有什么好处。最终我想说，如果我们看这个技术巨头的这个责任，那这就是我们不能忘掉的一件事情。Steve 好像他已经提到了这一点。如果我们谈这些公司的责任，那我们必须要再开始界定责任是什么东西，道德行动是什么东西，以人为主经营什么东西。所以在这里，我觉得我们又必须要考虑到人权这个框架。人权它应该是一个国际这个普就是普及的一个的一些标准和价值。非常感谢所有人的参与，非常感谢所有在场的和线上的人的问题。大家的参与是非常重要的。我们很高兴今天有不同国家的参加。有些人是在夜里，在他们的那边的地区已经是夜，所以他们在夜里参加，这也是非常宝贵的。我觉得我们的这些结论，我们会做一个报告。我们今天提到的题目是非常多，非常多样化，非常复杂，而且涉及到很多人权、包容、互联的这些问题。非常感谢今天的对话，这个对话实在给我们很多启发。我希望到明年大家跟我们保持联系，谢谢。